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潮水音乐的阿信。今天想跟大家分享制作怪物技能音效的大致流程。一开始除了了解设定文件，我一定会做的事是反复观看，感受角色的演出。我习惯将角色的所有技能动作录影，之后汇入 Cubase， 在同一个时间轴下作业，这样比较方便管控整体的声音风格。素材在不同技能之间平移测试也很方便。若场景和招式动作有所关联，也会一起参考。音效制作的步骤上，我会先设计完一个技能的整段声音，然后考虑分段分层。一段招式声可能会拆成前置动作、发招、击中几个阶段，还可以视情况在任意时间点添加怪物吼声、sweetener 或拟音来增加层次。最后发展每一段落所需要的变量。若怪物的同一招式出现频率较高，变量就要多一些，才能降低重复感。怪物吼声的设计也很重要，设定中经常可以找到一些发响声音的线索，像是桃物，点击中记载它人灭虎族，我就会以野兽吼声和人声的混合为主体来设计。其中一个全场技能还有加入婴儿哭声后置。也有的怪物是一开始抓不到感觉，像是混沌的吼声相对抽象，在技能声音完成了大盘后，才开始处理怪物声。混沌的声音是一种偏中低频，有在体内鼓动感觉的嗡鸣声。音效档做完后，会先汇入到声音中间件 Cryware， 设计游戏中的互动播放机制。Cryware 中的播放单位叫做 Q， 这是一个金属 Foley 素材的例子。我们可以在 Q 中处理音效变量的随机化，还可以做音量音高随机化，限制 Q 的发声数，还可以做 EQ 的随机化，以及 3D 音效的衰减设置。做完后可以测试看看连续播放的听感是否正常。此外也会设置各种混音功能，例如技能命中的时候，命中音效会触发 React， 令发招音效降低音量。另一种方式是分析音效的音量，用总线 sidechain 的方式来压掉 BGM 音量或部分频率。第二个方式就不会吃掉音乐太多。此外还有引用 Q 的功能，使我们可以混音多个已设计好的 Q， 达成像是附加属性的声音变化。音效 Q 汇入游戏引擎后，进入时装环节，此时会加载各个音效 Q， 在招式的 Animation Montage 中做精准对位，并决定每一个 Q 要跟随的骨架，创造相位变化。最后测试执行时 3D 声音的混合效果。有些技能在发招时有循环动作和结束动作，这类型的音效处理可以利用中间件的功能，在结束动作上呼叫一个包含 Action Track 的 Q， 远端停止循环动作 Q 的播放。大范围的招式经常会用到 3D 和 2D 声音的组合，比如吞斗这招。土石爆破具有 3D 方向性，地震氛围则由 2D 多声道来表现。怪物技能音效设计的分享就到这边啦，我们下次见。